结束了两场热力四射的演出 ，SHE 居然就产生内部矛盾，打起了对台。原来复出后人气正旺的 Selina 26日现身为手机代言，可你的好姐妹 Hebe 前几天才接下其他品牌的手机代言呀，这不是要姐妹相残了吗？这个我不担心啦，因为应该是你们会做比较吧，我不会做比较，是你们会这么做啦。这个我本身没有去思考这东西，因为我想说产品不同，然后特色也不一样，但是就是推荐好的东西给大家啦。要说这 SHE 三人单飞的成绩显然是Hebe更胜一筹，难怪 Selina 是一脸的尴尬呢。不过浴火重生后 Selina 不降反升的人气也是有目共睹，只是重回舞台也有一年多了， Selina 仍难以走出这场重创的影响，坦言在演唱会结束后自己的身体久久难以恢复。所以我的身体像我昨天我主持一整天，我都还是非常非常的疲惫，疲惫到就是我属于就是有点好像很昏，好像一直在地震，然后就是头很晕的感觉，就是身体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没有办法像以前这样这么坏的回复。虽然被演唱会耗尽了体力，但对 Selina 来说可是绝对值得。曾在演唱会上向她求婚的老公张承忠这次就又借机大显殷勤，他有跟我说他觉得我这一次就是唱得越来越好，他觉得我唱功变好了，然后我就说我之前演唱会也是这样唱啊，我说啊，因为上一场你没有认真在听啦，因为你心里在，他心里是在惦记着上一场，他在惦记着要跟我求婚，所以他可能那个根本没有心思在听我唱歌，然后他就说哦，有可能。这明显是为 Selina 复出之路增添信心的一句话，竟都成了小两口调情的借口。看来无论事业发展如何，感情上 Selina 是赢定Hebe了。